世界网友真的很八卦，就其中有一个网友问我有没有谈过恋爱，结果下面就有网友回答他 UP 说他从来没有谈过恋爱。嗨大家好，我是 Pakio， 今天呢是我们的80万粉 Q&A 特辑。我看了一下这届网友的提问，咱就是说非常劲爆啊，没有一个网友是省油的灯。既然如此，咱们今天呢就边吃边聊，主打一个聊天局，我先点个外卖。呀，好喝。好，我们话不多说，现在开始回答第一个问题。因为问题很多，所以我把问题分成了快问快答和慢问细答的部分。我们先进入快问快答的部分。星座和生日，1月10日，摩羯座。他 Q 的粉丝名定好了吗？还没，你们帮我想想呗。是富二代吗？不是。你身高体重，看上去是那种月经很规律的女生。身高1.70米，体重一直在变化，就不告诉你们了。你是怎么看出来我的月经很规律？人生小说是哪一本呢？气泡恋人。是怎么做到生活自律的呀？宝贝，我一点都不自律。发生过最幸福的事是什么？认识了大家。能一辈子讲故事给我们听吗？可以，讲到80岁，到时候这个频道就变成 Q 奶奶讲故事。皮肤怎么样保养才能这么好？来我的直播间呗，我不是一直组那种直播护肤局吗？晚上一边聊天一边跟你们护肤的，来你就知道我怎么护肤了，好不好？平时有健身运动吗？有，但是最近在偷懒。有什么对20岁左右的小姑娘建议或者经验？我建议大家多出去看看，多看看世界，不要留在原地。这么好的表述能力是怎么来的呢？天生的。是不是要打我？人生电影是哪一部？威尔史密斯的《当幸福来敲门》。深蓝的故事还讲吗？想听你讲其中我之所以成为警察都是为了他这个故事。可以啊，大家想听的话我就讲，你们想听吗？明年主要打算讲什么类型的书？什么类型都想讲一讲，格局打开。视频数量和质量要求更高之后会不会变成某种负担呢？会，甜蜜的负担吧。有没有打算线下参加一些活动，可以和粉丝见见面之类的？粉丝见面会有人要来吗？弹幕扣一波。我担心没有人要来耶。平时喜欢听什么类型的歌呢？很好奇。我喜欢听一些爵士乐，如果是写稿听歌，喜欢听那种荡气回肠的让人很 emo 的歌。可以用一种颜色来形容自己吗？透明色或者白色。觉得自己突然成长的瞬间是什么？应该是经历了一系列很痛苦的事情之后发现自己还活着，那个瞬间我觉得自己长大了好多。目标实现了吗？今年的目标差不多要实现了。怎么想到开始做 UP 主的？当时在国外实在太无聊了。现在是全职博主吗？算是吧。想看 QQ 讲宫斗题材的书？可以呀，你们想看哪种宫斗书推荐一下。到了100万粉有什么惊喜活动？你们想要什么惊喜活动我配合。对于害怕的事，不擅长的事，如何克服焦虑面对它？当你鼓起勇气面对的时候，焦虑的事情就少了一半。后面还会更新东野圭吾吗？当然。有经历过人生特别低谷的时候怎么走出来呢？活下去，活下去就会遇到好事。有没有喜欢的明星？有，但是不能告诉你们。80万粉的收入怎么样？还不错吧。考虑教小白写作吗？可以啊，有人想看吗？出那种写作课什么的。自己最喜欢哪一期读书分享？喜欢嫌疑人 X 的现身那一期。配饰和服装都和故事情节特别搭，怎么选的？每次讲完一个故事，我脑子里就会有那个样子，所以就是按照我那个想法去搭配。怎么提升文笔呢？多看多读多练。主业是自媒体还是写小说呢？以前是写小说，现在是自媒体。要是以前写小说就很火了，还会做 UP 吗？会。对我来说做 UP 是件很幸福的事。与大学生不知道真正的喜欢是什么感觉，可以谈谈对这个看法吗？喜欢一个人就是一想到这个人心脏就会扑通扑通一直在跳，就是脑子里都是他的感觉，我觉得这就是喜欢上一个人了吧。喜欢唱歌吗？日常喜欢听什么歌呀？喜欢唱歌呀，但是我五音不全。日常喜欢听爵士乐，刚才回答过了。妆可以淡一点吗？我尽量。怎么分类书架和管理家里的书籍啊？按种类分，按种类分。去过那么多地方，有没有特别推荐去旅游的？国内外都行。我喜欢西雅图跟纽约，我很喜欢。有什么想问粉丝的问题吗？你们为什么喜欢我？可以亲我一下吗？可以呀，哇。喜欢买书但是不喜欢看书怎么办？那就买着放着呗，就像你买的衣服一样，也不一定每件都穿，但是买来放到那儿，看着心情就好，是不是？一般看完10万字的小说需要多久呀？大概2到3天吧，如果特别难看的话大概看一个礼拜，特别好看的话可能一天就看完了。想知道你的看书方式，觉得你又快又长又抓重点。咱就说我的看书方式就是一目十行。姐姐可以继续讲心理罪吗？可以可以。还会讲东野圭吾吗？会的会的。能不能周更啊？我觉得日更有点为难人。
我尽量。我现在就是在周更，好不好？以后还会写小说吗？当然，我现在其实也在写。一个月大概能读多少书？我没算过耶。对我来说，读书就是吃饭一样的事情。你会算你一个月吃几顿饭吗？不会吧。哲学的书读不下去怎么办？跟天书一样，那就不要读。哎，我也不喜欢。视频是自己剪的吗？是的，都是我自己剪的。好，刚才呢是快问快答的部分。接下来我们进入需要慢问细答的部分，就是有些东西需要声明一下，有些问题想要详细的回答一下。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很多人问的，阿佩有没有男朋友？这届网友真的很八卦，就其中有一个网友问我有没有谈过恋爱，结果下面就有网友回答他，阿佩说他从来没有谈过恋爱。咱就是说我看上去像是没有谈过恋爱的人吗？然后我就问他，我什么时候说过的？我真的服了你们这些老六，真的，我虽然感情经验也不算很丰富吧，但也绝对不是没有谈过恋爱，好吗？还有有些新粉问为什么有台湾腔，这个问题答案请去看40万的这个问答，在这一集我讲得很清楚了。我看到有个新人问为什么有台湾腔，结果下面有个人回答他说，因为他的男朋友是台湾人。咱就说我怎么不知道这件事情，就我什么时候说我自己有个台湾男朋友啊？从头到尾我说都是我的编辑是台湾人，然后我有不少台湾的朋友，但我从来没有说过我有台湾的男朋友。为什么这个谣言会传到后来变成这个样子，我也是醉了，好吧。我的编辑有男有女，但是呢他们都有自己的伴侣，我们之间只是非常纯粹的作者跟编辑之间的合作关系啊，没有其他的关系。然后我也没有台湾男朋友，我甚至没有男朋友。在跟你们做这个视频，录这个视频的当下 right now 此刻没有恋爱关系中的男朋友，以后怎么样我不知道，但是现在没有。所以拜托不要再传各种奇奇怪怪的谣言啦。你们既然这么关心我的感情生活的话，不如你们介绍几个男朋友给我，好不好？好，下一个问题，有人问为什么总是静不下心看书，听你讲述我就很喜欢，但是自己看就静不下心来，怎么培养看书的习惯？首先我觉得在我们这个就是碎片化的时代，静下心来做任何一件事情都挺难的。像我自己的话，就工作的时候也会忍不住看手机或干嘛的，所以如果我今天真的要全心全力做一件事情，我会把手机先拿到离我很远的地方，放到客厅啊，放到外面，总之不要放在我触手可及的地方，然后搁上静音。其次选一个你可以有大段时间集中不会有人打扰你的时间，比如说我看书就会选在晚上睡前的这个时间段，就是把手机拿走，结束工作，电脑关掉，然后拿本书上床，这个时间就是最安静的时候了。睡前看书是最容易看进去的，对我来说，所以也是最能静下来的时间。所以如果你们也想培养这个习惯的话，建议每天比如说睡前这个把所有事情都结束了，然后带一本书安静地上床看，对，就一本，不要多啊，不要拿个三四本，这样的话到后来每本都是看不成的啊。所以挑个好时间每次只看一本，这是我给大家的建议。想问一下你的近视度数后来做了近视手术吗？啊，很多人问近视手术这个问题啊，我是做手术的，之前不是跟大家讲了吗，我以前高中的时候是个大近视，然后大概是有800多度，然后还有很多度的散光，所以我看东西是一片模糊的，在生活上有很多不方便，然后呢心理上也很自卑。所以我写了霸道少爷那个故事，女主角她就是有一个超重度近视的一个这样的女孩子，她的那些经验都是我的亲身经验。我做完近视手术我自己觉得很好，就是早做早享受，而且现在的技术好像跟很多年前的技术也不一样了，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最近的有一些什么样的新技术。如果你真的是重度近视的话，很强烈推荐去做一下，这样你会发现生活质量有很大的提高。在台湾出版小说的故事以及当时的小说创作出版的历程，就很多人好奇是怎么在台湾出版小说的，出了哪些书，今天就跟大家简略的讲一下。就我在大学里经常写小说嘛，然后到处投稿，当时有投到一家台湾的出版社，他们正好是在内地来找一些内地的新创作者，但是我第一次投过去的稿子编辑回我说是他们这种类型的稿子已经饱和了，他们不需要了，简单说就是退稿了呗。那我当时也没多想，因为我已经退稿被退惯了。然后后来过了不知道多久，突然又收到编辑的消息，就是问我说，哎，他们有一个新的少女系列在筹划当中，想要的那种类型的文风跟我还挺合适的，问我有没有兴趣来做做看。我当然回答说好啦，然后他们就把要求发我看了，首先是针对少女类型的，然后有爱情元素，然后最好是校园的。然后呢我就构思了一个我想写的故事，把大纲发给他们看了之后，哎，编辑觉得很好，然后我们就开始了
试稿创作，试稿也很不错，之后就出版上线了。这本书就是后来的《气泡恋人》，我在台湾的出道作。为什么封面是这样的？因为当时是找台湾非常就是人气的漫画家配的少女的一个封面。这个是男主角，因为男主角他有双重的身份。这个是我的作者的照片，当时的照片还挺非主流的，就是说。然后这个是女主角，她名字叫做夏天甜，她的灵感是来自于我的一个好朋友。然后里面是这样的排版的繁体华文的竖式的这种感觉。然后气泡恋人第一次上的时候，其实我对他是没底的，因为不知道台湾地区的读者对于我这样的一个新人作者来说会不会接受，这个故事是不是合他们的胃口。但是没有想到上线之后反响竟然就还不错，所以之后呢就有了气泡恋人二，然后就把这个故事进行一个续写。这个系列受到欢迎之后呢，我就把这个世界观继续加大，就有了跟他后续作品的甜心警报，甜心警报一，然后甜心警报四。其实这一整个系列男女主角都是一样的，只是这个男主角还有个都市身份在里面，就是每一集解决一个案件的那种过程。具体如果大家想看的话，就是扣想看吧，想看的人很多的话可以跟大家讲一讲这一套故事。这一套故事帮我在台湾稍微奠定了一些读者基础，所以之后呢尝试做更长篇的作品，然后就有了未来男友。你们可以看到未来男友比气泡恋人他的这个开本更大一些，这个比较小，这个其实是更大一点的。它呢是一本大概10万字左右，然后里面也是这样的故事，封面都是比较偏青春漫画的感觉，因为台湾地区的读者当时的还是比较喜欢那种二次元的那种动漫风格。但是其实里面我的小说怎么说，我觉得其实不算特别动漫的感觉。之后还出版了霸道少爷，就是甜甜的热血搞笑故事，还有就是奇幻小说妖怪留学指南，这个在直播里面跟你们提过，这一本是中式妖怪跟现代都市的结合。然后呢这本霸道少爷是纯纯的甜甜的，有点玛丽苏但是也比较可爱的一个故事。这个故事今年初被改编成短剧，在腾讯上映过了。大概这些就是那几年在台湾出的比较多的一些我的作品，虽然现在可以很随性的跟大家调侃这些书了，但是其实对于当时的全身心来写作的那几年我来说，这些书几乎是倾注了所有的心血啊。当然我现在回头再去看啊，他们还是很稚嫩的，但是当时这是倾注了我所有的心血。然后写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就发现了一个问题，就是很多内地的身边的朋友就问，哎，怎么才能买到你的书啊，你一直在忙什么东西，感觉你是写东西但是怎么从来没有看到过你的书在内地怎么样呢。然后我就想怎么才能够把这些书在内地出简体的版本呢，但是因为政策的不一样，这繁体图书的出版跟简体图书的出版还是有比较大的区别的。所以大概是在19年左右，我就希望可以把我之前写的这些书，哎，出成内地的简体版。但是当我去尝试跟内地的一些出版社联系的时候，大家给的答复都是就是，哎，大环境不是特别景气，特别是出版业它是个夕阳产业，当时的出版业的情况基本就是他们只出两种书了，一种就是这个书已经是个大红 IP 了，影视做得特别好，所以他们可以出他的小说版，或者是这个作者已经在网文网站上面就是很红的是那种大作者了，所以已经没有纯纯的是不写网文或者是不是大影视 IP 出来的草根作者了。虽然我在台湾出过这些书，但是他们考虑到台湾跟内地市场是不太一样的，再加上我在内地没有任何的读者基础，所以对他们来说我等于还是一个新人，所以出版社不愿意去冒这个风险，于是这个事情就这么僵持下来。然后与此同时，我因为当时误打误撞开始做了自媒体嘛，然后也慢慢开始积累了一些粉丝，于是我就想，既然这个类型的小说已经不是这个时代的主流了，那我要不要就是跟着大环境走一走，也试试看做自媒体，万一在自媒体上有朝一日有一些成果的话，会不会就有出版社愿意看见我，尝试去愿意出我之前在台湾出过的这些书。所以我就回到了内地开始往这个方向发展。但是后来19年就遇到疫情了嘛，就一下子所有的行业都夸的一下整个就不行了，就别说是出版了，影视更是遇上了寒冬。所以呢就等于僵持了3年，这3年之间我相信不仅是我，很多行业也不是很好过。但是在这3年，哎呦，误打误撞开始讲故事了，然后呢就开始陆陆续续被很多人认识了，以至于到现在可以坐在这里跟大家讲我过去发生的这些故事。我现在还是依旧希望有机会可以在内地出这些书的，不知道有没有出版社的老师正在看这段视频啊？如果有的话，希望大家可以在公屏上帮我打一个，给他一个机会啊！也许出版社老师会被大家的热情感动，给我一个机会试试看在内地出这些书。下一题，想知道 Parker 这个笔名的由来，这个问题我明确的回答
答过了，它其实是来自莎士比亚的仲夏夜之梦里面一个灵感，但是这个词其实是我根据这个词根重新再造的，所以最早世界上是没有 PUCKIL 这个英文单词的，是因为我把这个词给编出来想要取这个独一无二的名字，但是最近我开始发现世界上多了很多其他的 PUCKIL， 就是打开社交软件会发现哎，某书啊，然后某博上就有很多也叫 PUCKIL 的人，咱们就是说有点五味杂陈吧。然后呢想跟大家说，除了小说家 PUCKIL 这个账号有我官方认证之外，其他的 PUCKIL 都不是我本人，希望大家理性对待，明确分辨一下那些不是我发言的帖子啊。好，接下来这是一个常问题啊，就说有没有过经历那种被世界遗忘和抛弃了的感觉，因为自己有一些不好的事情缺席了大学生活一段时间，结果回来之后一方面感觉得不到理解和体谅，就挺委屈的，然后虽然可以理解，但是世界不会等你的事实还是令人心寒。但是宝贝，你要知道世界不是不会等你的，世界是不会等任何人，世界不会等任何人，所以你调整不了世界，你只有调整自己，只要你自己的内心是富足的，就不存在被谁遗忘或被谁抛弃的这种感觉。 好，接下来这个问题啊，这也是一个常问题，请问 PUCKIL 怎么评价自己，你有接纳自己更爱自己的这个过程吗，是怎么做到的呀，真的很佩服 PUCKIL 在视频中洋溢的热情，分享的乐趣，也想成为一个谈论到不论好坏经历的事情都能以一种旁观的视角去有趣的看待自己的曾经的人啊，我觉得这个问题很好，我想拿这个问题作为今天的 ending 啊。首先他问到有没有去接纳自己的这个过程，就很多人在看我的视频或者是现在我认识的一些新朋友的时候，大家都觉得我是一个很热情很自信然后很能自洽的一个人，不会拿我和自卑这两个字放在一起。然后我记得有一次跟认识的新朋友在讨论就是自信自卑的问题的时候，我有偶尔提到一嘴，其实我以前挺自卑的，大家都不明白你有什么好自卑的，说你看上去很自信啊，但是其实我想说这是我经历了很多事情之后才有的今天的这样的一个怎么说这样的一个 vibe。 如果把自己目前来说不长不短的人生分成三个阶段的话，第一个阶段在青春期的时候我觉得是最灰暗的时候，因为大家可以看出来我的体型和骨骼都是偏大的那种，然后我大概14、15岁我就长得很高了，大概就是我的身高有1.7米嘛，然后呢又胖胖的，所以就是又高又胖，而且我以前就是个超大的近视眼，就是戴了很厚的那种眼镜，就是从外形上来说就不是那种会很受到人气欢迎的那种女生，特别是学生时代的时候班级里的男生长又矮，所以他们就特别会嘲笑高个的女孩，而且你去看每个班级受欢迎的那种女生都是那种长得小巧玲珑的然后娇小可爱的，再加上以前我是个漫画迷，小时候也喜欢看漫画之类的，漫画里的女孩子都是身材那么好那么瘦，用现在的话来说就是那种像白瘦幼的那种类型，所以就以为主流的审美就是那个样子，觉得我这个样子就是个不会受欢迎的类型，所以但是在学生时代你又不能有任何去改变为此做出什么努力，所以只能埋头读书。然后到了第二个阶段的时候就是上大学的这个阶段，上了大学之后就开始变得自由了嘛，你可以不用天天穿校服了，然后你可以就是有自己的选择，所以当时就有减肥的这个概念，想说哎，我要去减肥，所以大学后面的几年我都是每天晚上跟一个朋友去操场跑步，那几年的确也是瘦下来了一点，奇怪的是我现在回去看当时的照片我觉得哇当时完全不胖哎，可是当时在我的记忆里我觉得自己还是一个胖子，就是哪怕你外形瘦下来了可是你灵魂还是个胖子，就是那种自卑还是刻在骨子里面。后来怎么开始慢慢觉得有些改变呢，就是我不是英文系的嘛，然后我们会有那个外教老师，那个老师是个美国人叫什么来着，叫 Michael， 然后呢 Michael 有一次在课上就跟我们闲聊，就说大家喜欢什么样类型的男孩或女孩之类的，然后我们就说到中国的男孩子不是很喜欢那高个的女生，然后他就非常惊讶，他说 What， 他说 I love tall girls， 我就是喜欢高个的女孩，我的女朋友如果是个高个女孩我多有面子，我超开心的，你们怎么会不喜欢高个的女孩子呢。当时是我第一次意识到原来个子高的女孩她是一种优势啊，它不是一种劣势，但是呢，因为 Michael 他只是一个人，我当时也只认识他一个
外国人，所以觉得可能只是 Michael 他个人的趣味和导向跟别人不一样，并没有真正意义上的颠覆我的感官。直到后来我自己出国了，然后遇到形形色色不一样的人，不管是同性还是异性，就是都开始逐渐颠覆我之前的认知，一切的一切都很不一样。印象最深刻的时候是我有一次去买衣服，这个故事我当时在前两天的圣诞直播里面跟你们讲过，有的同学可能没有听到直播，所以我再讲一次。就是我因为一直习惯了买衣服都是买 extra large， 就是大号，甚至是 XXL， 就是那种超大号，然后所以我就习惯了，我当天就是去买衣服的时候逛一个服装店，我在找 XL 号，然后但是正好没有，我只有一件 M， 然后我就问那个店员，我说不好意思，能不能帮我找一件 extra large， 然后那个女店员就看着我说You don't need extra large. 然后我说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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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need. 我就跟他说我这条太小，对我来说 I'm just a little bit fat. OK, 所以我有点胖，我想要大超大号的。然后他听到我说 fat 的时候，他就 No, you're not fat. 然后他说你一点都不胖。然后我说不不不，我有点胖。然后我就跟他争起来了，你知道吗？我想我买了这么多年衣服，我难道不知道自己是什么号吗？但是他也来劲了，他就跟我说 You are not fat.Fat， 看着我，瞪着我，很坚定的、严肃的告诉我，你一点也不胖。然后我感觉我再说一句，他就要刀我了。然后我当时就 ，OK， 我就闭嘴了。然后他就拿了一件 M 号的给我，他就说 ，You try this， 他说 ，Trust me，try this， 你就试这一件，你现在就去试，我就在外面等你。然后我当时就被他逼的就去试一件穿那件 M 号的衣服还是裤子，我忘了。但是很惊讶的是就穿上了，是合适的。然后那个瞬间我出来，他就说 Totally， 就我跟你说了吧，你不需要 extra large， 你穿这个就可以了。然后因为那个时候我刚刚到那边，然后尝试在那里买衣服嘛，是我第一次就是有被颠覆到说原来我的人生是可以穿 M 号的，就是这件事情在国内的时候是不可能发生的，就是我的人生是没有穿过什么中号的，因为每次不管是发校服啦还是就是发制服啦，我永远要的是大号超大号。然后到了那个瞬间我想啊，原来我是可以穿进 M 号的一个人，就有完全的震惊到自己。他们的概念里什么是 fat， 什么是胖的人，就是这么就是两三百斤那种，在他们看来那个才叫做 obese， 那种才叫 fat， 那才叫胖。像我这种怎么说有点厚脸皮，对他们来说是完全正好，就是 perfect 的一个体型，因为他们不喜欢太 skinny， 觉得我这种是正正好好非常标准的一个体型。然后我才开始慢慢对自己就是外形身材这件事情上的认知进行重塑。然后到后来比如说我遇到一些就是洋人的室友，然后有一次我的那个女室友她很喜欢就晒太阳嘛，她是个荷兰人，她说怕说今天天气那么好，我们穿个比基尼然后涂个防晒霜去海边晒太阳。然后我就是小声跟她说我没有比基尼。她说 What？ 她说你从来没有穿过比基尼吗？我说没有，因为我有点胖。然后她就说 No you're not fat。 然后她 again 又有一个人说你一点都不胖啊，你怎么会？然后她就很震惊，然后把我拽去房间，掏出了一堆比基尼放在床上说你随便选，因为他其实比我更要 you know 更风云一点，所以他觉得我这样都天天去晒比基尼了，你这样的有什么好觉得自己肥的呢？然后那天又是我人生第一次穿上了就是比基尼，在国内的像那种内衣什么的，就是对我这种 size 来说真的是不够穿，就是这么说也不太好意思，因为我的胸呢的确是有一点大。然后但是在国外他们那种 bikini 的 size 其实有很多，对于就有那种各种各样大超大 size 你知道吗？所以他因为比我更风云一点，所以他的我都能穿。然后我是第一次找到原来有我可以穿的比基尼，那一天就穿着一件比基尼跟他去海边就是晒太阳了。我当时觉得我自己做了一件超级了不起的事情。然后不仅是同性对你的认可，还有来自异性的各种赞美。就像我之前讲的，我整个青春期都是非常灰暗的，没有什么早恋啊，什么粉红泡泡啊，什么情书告白这种事情，因为我就是 size 很大嘛，然后不是那种人气的类型，所以也心里很自卑，就很羡慕那种娇小玲珑啊，总是受男生欢迎的那种女孩。哪怕是到了大学听到 Michael 说哎，高个女孩很好她很喜欢之外，也没有对我有什么大的改观，因为我觉得那只是 Michael 自己的一言之词。直到我后来到了国外之后，就有很多的异性不停的就是给你投来赞美。比方说在健身房，我们健身房当时有一个犹太的
老爷爷，他都六七十了，但是变得还是很精壮。然后呢，人很好，我跟他聊天，我就说，哎，我很胖，我要减个肥。然后他就很震惊说 ，You are not fat, you don't need lose weight。然后他就是很认真，你看得出来他不是在恭维你，他就是非常 serious 严肃说，你这个体型就是 gorgeous， 你为什么要减肥？如果你想要更 fit， 当然是可以，但是在我看来你是不需要减肥的身材。不仅是这样子，然后你遇到的很多各种类型的男生，他们因为大部分都是老外，他们或者说是在国外长大的中国人，他们就会觉得你这样就是受欢迎的 type。 然后这些事情才让我知道，有的时候其实不是没有人喜欢你，而是喜欢你的那个人他不在你待的地方，就是你在这个地方可能你不太受欢迎，可是也许你走出这个世界来到更广阔的世界的时候，你突然就会发现自己超级 popular。 所以就是为什么我跟大家说年轻女生一定要多出去走走，多看不一样的世界，因为有的时候你在一个地方待久了，你就会以为全世界就是那个样子，就会以为所有人看待你的方式也就是那个样子，但其实你走出去了，看到更多了，你遇到形形色色的人，看到不一样的世界了，你会发现不同的地方的人的价值观体系都是不一样的。曾经你以为就自己无法自洽的一些事情，到另一个地方可能你就会瞬间豁然开朗，你就可以完全自洽。所以这个问题你问我有没有接纳自己更爱自己这个过程，我觉得是有的，因为我不是一开始就可以像现在这样，因为我觉得至少是分了三个过程。第一个过程是我青春期完全无法接受自己样子，第二个过程就是我上了大学之后开始对不一样的看法产生疑惑的那个过程，第三个过程就是我经历了更多事情，有过痛苦也有过快乐之后，才慢慢变成我第三阶段的自己，就是我已经不去 care 别人是怎么看我的了，就不管他是喜欢这个类型还是喜欢那个类型， I don't give a fuck， 就是我不管你喜欢什么样的跟我没关系，你知道吗？我已经很在意别人喜欢的是不是我这样的类型，别人不喜欢的是不是我这样的类型，我现在是根本不在意。你会发现当你的人生走到了某一个点，你走过足够多的路，吃过足够多的苦，然后看过足够多的人之后，你会发现你的某个开关突然打开了，你就完全可以接纳现在的自己，不会去为了一些所谓的他人的观念而让自己觉得内耗啊，觉得焦虑啊，就完全不会。所以我觉得我现在这个阶段是我人生最快乐的一个阶段，我很多事情都已经可以放下了。然而这些接纳自己的过程它不是一步到位的，它要经历过很多事情，经历过足够长的时间才会把你磨练成这样的人。感谢这位网友让我有机会跟大家分享这样的一段经历，我举的是一个身材焦虑的例子，但其实还有很多其他方面的例子，比如说感情观啊，你的世界观啊，都会随着时间和随着地域，随着你年龄的成长变得不一样的。重点是你要走出去，然后你要去经历，而不是待在原地。好，以上这些就是800,000 Q&A 的问答了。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呢？我感觉有点像做梦一样，因为400,000的问答好像就在昨天，今年快结束的时候，竟然我们有机会做800,000的问答。我只想说感谢大家，让我有机会可以走到这里。因为有你们，所以才会有这些视频、这些故事、这些书。之后以后可以走到哪里我不知道，但是只要有大家陪我，我都会觉得很幸福。非常感恩和你们每个人的相遇，也希望在即将到来的2024年里面，你们每个人都可以平安顺遂、幸福安康，所有的梦想都可以实现。那我是 Pakiao， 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再见，拜拜。